道。啊，那接下去什么我忘了。道务发展功德鱼。什么？道务发展功德鱼。什么东西？啊？道务发展功德鱼。哇，大家没有听到啊？我们只要我们活活泼泼来办天道，我们的怎么样？对，所以说呢，功德宜呀，知道吗？所以我们今天就怎么样？没有什么，只要呢放开我们的心胸，好好的活活泼泼的来办这一场。我们这一场就是你要自己选择的，越快乐越欢喜起来，办的才会越成功。这就是很奥妙的计划。上天给我们这样一个机缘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如果真正的活活泼泼、快快乐乐的，身体健康不健康？健康。因为有活活泼泼嘛，身体健康了，我们才能够笑出来，对不对？笑出来的一定可以的，健康的。所以说，我们借这个快乐操的这个平台，我们好好的来做。当下我们就怎么样？放空自己身心归零，就立足在先天的。如果大家可以思考这个问题呢，我们大家更应该要来练这个快乐操。因为为什么必须要这样子呢？你如果没有放空自己的时候，想东想西的时候呢，怎样？动作怎样？动作怎样？对不对？对吗？动作的照，人家照个都比了。人是架去的，是做去的。所以说绝对不能够减，所以我们用这样的一个平台，慢慢的调整，我们怎样呢？我们良心就是光明起来，那我们世界一家就能够达到了。所以说，我们借着这个快乐操的平台呢，我们往世界一家好好的迈进，好好的去做，这样呢一定可以的。我们相信在座呢各位呢，或许看看大家拿着扇子在摇，这个呢，老母妈妈、我们弥勒佛师父们呢，还有这边的神奇先生、修行者、土地神，应该都看到了。这样子的，我们希望呢，还有我们早上，你看，急躁了一下，那个我们烧完香11点多，对不对？会想说，太阳公公马上呢就怎么样，不见了，然后稍微的休息一下。或许那时候说呢，我们把握当下，就去走一下。我们绕回来了之后呢，怎么样？下雨了，如果再去呢，大家我们怎么样也没有被淋到，多好，又一点微风。